民进党新北市第四选区立委参选人吴秉睿昨天举行南新庄竞选总部成立大会，副总统候选人赖清德站台拉票助选，吴秉睿也拜托乡亲再次用选票支持进入国会。民进党立委候选人吴秉睿22号下午在福音国中举行南新庄成立竞选总部大会，副总统候选人赖清德亲自站台为他拉票助选。因为我做立委，我跟公司会，我知道以宽是非分明。坚持正义的性格，本身阁法官出身，法律的专才，哇，迄伫国会上哦，含其他的政党，大家咧为政策咧辩论的时候，哇，迄较是精彩，脑筋好，反应紧，学问阁饱，所以说吼，咱一定要继续甲支持，好不好？好好好。争取连任的吴秉睿举办这场竞选总部成立大会，除了赖神出席拉台选情之外，不少地方民代也都到场力挺。咱今仔日要集中这个选票甲气力，咱希望正月十一，立委支持吴秉睿，肯定有做代志的人，这张票投予民主进步党，予台湾派，搁较侪人入去国会，替咱台湾人搁未来。支持咱的气力立委几号？本身是法官出身的吴秉睿，自2012年当选第八届立法委员至今，为民福利深获民心。他拜托乡亲们再次用选票支持进入国会，让服务团队有机会为地方做代志。咱民主政治常咧讲，选民是头家，选民也是头家。一任四年到，咱就爱甲咱所选出来这个民意代表拍科技，安尼讲对唔对？这个服务团队，都有认真做，有照起工咧拍拼。咱心中该做的，咱该争取的，咱都有争取。安尼拜托大家，科技拍落去，咱一月十一号这张选票咱转落去，予阿水啊服务团队咱继续连任，安尼好阿无？会场中展现民进党大团结，现场当选声不断，而赖神驾到，对候选人争取连任营造胜选的气势。记者黄佑贤新庄采访报道。